Hello，欢迎学习爬虫课程。那么之前的话，我们是已经把那个正则表达式当中匹配单个字符以及匹配多个字符讲了一下，对吧？好，那么这节课我们就用我们之前学到的那些知识来做一些小案例啊。只有做一些小案例啊，再做一些真实的一些这样的小案例啊，你才能够把之前的学会之前看的东西变成自己的东西，对不对？好，那么我们这边来写一下啊。好。第一个的话是我们去验证那个手机号码啊，匹配那个手机号码。那么我们都知道哈，手机号码的话它是以那个一开头的啊，第二位的话它有可能是3，有可能是4，有可能是5，有可能是8，有可能是7，对吧？有13几、14几、15几、18几、17几啊，然后后面的话9位就可以随意了，对不对？9位就是可以随意了啊。那么我们就可以来写一个正则表达式来匹配啊。当然我们这个手机号码的这个匹配的话啊，只不过是什么呢？只不过是就它的这个格式而言来匹配啊，有些情况下的话，它是存在一些那个好手机号码段的哈，那些东西的话，我们就暂时先不管了啊。好，那么我们这来写啊，小案例，好，第一个小案例啊，第一个14吧。就是那个匹配啊，匹配那个手机号码，或是验证啊，验证手机号码啊。好，那么我们这地方把这个拿过来，可能叫 C， 拿到这个地方来，可能叫 V 啊。这地方我们把它给取消注释啊。然后的话，这边我给一个手机号码啊， 185777890987，好吧，随便给一个啊。然后我们这地方的话是给它匹配啊，我们就按照我们思考的方式来写，对吧？首先的话，手机号码第一位是必须一，这个的话是没有什么好说的，对不对？好，第二位的话是可以什么呢？是可以那个873534345都可以，对不对？那么这如果有要匹配，如果要满足这种多种条件，那么我们可以用哪种匹配字符啊？是不是可以使用这个中括号的形式啊？对不对？中括号的形式的话，就是可以把你想要的东西都放在里面啊。那么这边我们就写个啊，13几也有，14几也有，对吧？然后吧18几也有啊，15几也有啊，17几也有，18几也有，对吧？应该16的没有了吧，应该16的没有啊。好，那么就是这几位啊。好，那么接下来的话剩下9位，那么的话就是给他一个纯数字就给了，对吧？那么这个反斜杠D一个啊，后面要9位，那么的话就给一个花括号写个9，对不对？这样的话是不是就好理解啊？前面一，然后中间是这几位当中的其中一位，对吧？后面的话还有9位数字，那么就是反斜杠D，给个花括号9啊，这样的话就可以把我们的那个手机号码把它给验证啊。如果不满足这样条件的话，说明它不是一个手机号码，对吧？好，那么这边我们来运行一下啊，这样的话就可以把这个手机号码把它给打印出来了啊。那么如果这个地方给它改少一个啊，少一个7，那么它这样的话就匹配不到了，对不对？匹配不到了啊。然后如果这地方改成什么呢？比如说改成那个12几啊，那么12几的话是没有这种了，对不对？那么这样的话也是不满足条件啊。这个话就是比如说有些时候哈，你对用户提交上的这个手机号码，看一下是否是一个正确的手机号码，那么的话你是不是就可以使用这个正则表达式去给它进行验证啊？对不对？就可以使用这个东西啊。好，那么接下来第二个哈，验证什么呢？验证邮箱啊，验证邮箱。好，那么我们来写一下啊。我们在写这个正则表达式的时候，我们分析一下哈。比如说我随便写一个邮箱给大家看一下啊，写个我那个个人邮箱是吧？sy_never 啊 ，add@qq 点那个 qq 点 com 对吧？好，那么这个当然好，这个数邮箱前面也可能有数字对吧？然后的话也有可能有那个下划线啊，也可能有这个下划线啊。所以我们这个邮箱它的前面这部分的话啊，它是可以既是可以。那个什么呢，既可以是那个小写的字母，也可以是大写的字母，也可以是数字，也可以是下划线。那么我们可以使用哪个东西来匹配啊？是不是可以使用那个小写的 W 啊？小写的 W 正好是匹配到这几个，对不对？然后后面这个地方是要跟个 add 方，这个没什么说的，对不对？后面这一个的话啊，后面这一个的话又可以跟一个东西的，对吧？后面这一个就要看你这个公司的那个域名了啊。那个域名的话又满足几个条件，对吧？可以有数字，可以有英文字符，对吧？啊，还有那个下划线可能见的比较少，对吧？下划线见的比较少啊，那么就是数字和英文字母啊。好，后面的话就是这个什么呢？一个点号啊，点号后面的话是什么呢？是一个要么就是点 com 点 cn 点那个什么东西，对吧？啊，那么就是一个纯英文的字符啊，或者点 net 这些东西，好吧？好，那么我们这边分析完之后，接下来我们再来写一下这个正则表达式，好吧？
好，前面这几个的话，它是一个小写的 W，不对，小写的 W 啊。但是的话，它可能有多个，它可能有多个哈。不管你有多少个，那么你最少要有一个，对不对？那么这时候我们用哪个东西啊？是不是也写个加号啊？写个加号的话，代表的是前面这个反斜杠 W 的最少要有一个啊，最少有一个啊。好，那么接下来的话，再给个 at 方，对不对？给个 at 方啊，at 方后面的话啊是什么呢？这个地方的话就可以出现那个163，你看吗？163啊，然后的话这些东西对吧？就是数字的也可以，那个英文字母的也可以，对吧？那么我们这个地方的话就写个中括，就可以代表是 A 到 Z 以及那个什么呢？零到九，对吧？零到九啊，一般这个后面小大写的没有，对吧？因为它都是不区分大小写的，都是小写的，对吧？那么我们这方就写个小写的 A 到 Z 以及大写的那不是啊，不是以及那个零到 Z 啊，以及那个零到 Z，对吧？好，后面的话就给个点，对吧？好，因为点的话在我们政策表达式当中是不是有特殊意义啊？有什么特殊意义？它是可以代表匹配任意的字符啊，对不对？所以我们这个点的话，就要给它进行转义啊，就是给它进行转义。那么我这个给个反斜杠啊，就给它，这样转义以后哈，这个点的话就不再具有正在表达式当中的那个点，而是一个普通的点号了，而是一个普通的点号啊。好，那么后面这个东西的话，就是点 com 点 sin 点 net 点 org 这个东西，是不是都是那个英文的字符啊？对不对？那么英文的字符我是不是也是给个中括，然后是 A 到 Z？对不对？好，那么的话，它最少要有一个，对了，最少要一个，那么的话就给个加号啊。好，这样的话就可以把一个邮箱把它给匹配出来的，对不对？好，可能加什么呢？可能加了一下，哎，这样的话，哎，这个匹配不到吗？我来看一下啊。demo 一啊，101行，哎，这个出问题了，看一下啊。at 发后面的是吧？at 发后面的，这个是 a 到 z 或是零到九啊。这地方的话要给个加号哈，要给个加号啊，忘了哈。因为这个零 a 到 z 零到九这地方的话，它有可能有多个，对吧？有可能有多个啊。好，再来走一下啊。哎，这样的话就可以匹配到了，对不对？就可以匹配到了啊。好，好，那么如果这地方给个什么呢？给个那个163啊，163，哎，这样的话也是可以匹配到的啊，那也是可以匹配到的，对不对？好，那么如果这个前面给它加一个星号啊，给它加一个星号，给它加这些特殊字符。哎，那么这样的话就匹配不到的，对，匹配不到的啊。好，那么这个的话就是邮箱啊，或者是如果这地方啊，或者是如果这地方啊，如果我这地方没有这个 add file 啊，那么的话也是匹配不到，对不对啊？或者是给个 add file 这个地方没有那个点啊，那么也是匹配不到，对吧？啊，这个的话就是匹配那个邮箱啊，比如那个邮箱啊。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下面一个，就是那个验证 URL 的啊，验证 URL。URL 啊，URL 的话，它是满足什么样的条件呢？我们来看一下啊，URL 的规则是哈，前面这几个是要么前面这个协议啊，要么是 HTTP，要么是 HTTPS 或者是 FTP，对不对？然后的话，在这后面给它加一个冒号，再加两个写什么呢？再加两个斜杠啊，再加两个斜杠，然后后面的话就可以出现那个任意的字符了啊，后面就可以出现任意的非空白字符，应该叫做非任意的非空白字符，对吧？因为在我们的 URL 当中啊，它很多字符都是可以出现的，对不对？很多字符都是可以出现的啊。那么我们这个的话就可以出现任意的空白字符，好吧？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写一下啊。好，来到我们这地方来写啊，就是首先的话，它是一个 HTTP 是吧？HTTP 也可以啊。那个什么呢？啊，那么如果我们有多个的话哈，如果有多个的话，我们就写个什么呢？写个竖线啊，写个竖线啊，有 HTTP 或者是什么呢？HTTPS 啊。然后的话再写个竖杠，或者是 FTP 啊 ，FTP 对 FTP 啊。好，那么接下来的话就给跟个冒号，对吧？跟个冒号啊。那么这样的话我们就给个冒号啊。好，冒号后面的话，我们这地方随便来给一个吧。比如说我们随便搜个百度的那个 URL 来看一下啊，搜个 Python 对吧？好，然后的话来找一下啊。然后后面的话就是两个斜杠，对吧？后面两个斜杠啊，接下来后面的话就是可以匹配什么呢？任意多个那个非空白字符，对不对？非空白字符。那么非空白字符的话，我们之前的话学过那个什么呢？空白字符啊，学过那个空白字符。那么我们这个的话要给它取个非空白字符，是不是可以这样啊？就是给个反斜杠 S 啊，反斜杠 S， 反斜杠 S， 然后的话这个地方给个拖造，对吧？然后后面的话最少要有一个，那么的话是不是可以给个加号？对的，可以给个加号啊，好，可能加什么呢？可能加了一下，哎，这样的话，啊，这个地方的话，我们需要给它加个圆括啊。
把它给括起来啊，这样的话就可以把整个把它给匹配出来了。这个东西啊，以及这个原话，后面我们会跟大家讲到啊。这个书写的话，代表的是那个或的意思啊，就是这个或者是多个，这个或者是这个的意思啊，就是说或啊或啊。好，那么待会我们会跟大家讲的啊。好，这样的话就可以把这个 UR 把它给拿到了，对不对？那么如果你这地方是个随便乱七八糟的东西，哎，这样的话它就匹配不到了，对不对？就匹配不到了啊。好，那么这个的话就是我们验证 URL 啊，验证 URL 啊。好，那么接下来再来看17啊，17的话。17是这个什么呢，我们来看一下啊，验证那个身份证对吧，身份证呢啊。好，身份证的话哈，我们来看一下啊，身份证的话它总共是有那个18位啊，总共是有那个18位。它前面17位的话都是那个数字，对不对？唯独最后那一位啊，最后那一位的话有可能是数字，也有可能是小写的 X， 也有可能是大写的 X， 对不对？好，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写一下啊。好，这个地方的话我们来写一个，那么的话它就是前面是17个数字啊，就给一个斜杠反斜杠 D 啊，但这是数字，那的话前面写个17，这样的话就可以匹配17个数字，对吧？好，那么最后一个的话有可能是那个数字，也可能是小写的 X， 也可能是大写的 X， 那么我们是不是可以采用这种中括的形式啊，对不对？那么就是反啊那个反斜杠 D 啊，就是一个数字也是可以的，或者是小写的 X， 或者是大写的 X， 那么都是可以啊，这样的话就可以匹配那个什么呢，啊，也身份证的，对不对？好，那么我们这边随便来给一个啊，比如说我们把这个东西把它给copy过来啊，我们加 C 啊，然后的话来到这个地方来，我们加 V 啊，好，好，这个是没有匹配到吗？我们来看一下啊，12345 6，来打印这个字符上吧，17位是吧？17位是少了一位啊，这个地方给它再加一个啊。啊，这样就可以匹配到了，对不对？这样就可以匹配到了啊啊。那么如果你这个地方是给个数字，也是可以的啊，也是可以的，对吧？啊，然后的话，如果你少一位啊，那么就匹配不到了，对不对？啊，或者是如果你这个地方后面加个 A 啊，比如说加个 A 啊，那么的话也是可以匹配不到，对不对？好，那么这个的话就是匹配我们的那个身份证啊，身份证号码，好吧？好，那么我们的这个几个小案例啊，几个小案例我们就讲到这地方啊，下节课我们再跟大家讲一下这几个几个其他的一些这种东西，003的东西啊，然后再讲一些其他案例啊，就把我们的那个正则的一些这样的语法先讲到这地方，好吧？ OK 啊，那么这样的话我们的这节课程就讲到这个地方，感谢大家。